谁落花，好像失去的他。年少不懂爱与恨，乐谷身旁那个他。也许这就是命运吧，注定我失去他。纷纷扰扰的世界里，好像曾经那个他。吃过他的香饭，见过他的美，也见过他刚起床梳眼的样子。这辈子就当我娶过他了吧。我承认我这辈子都忘不了他，甚至连做梦都想和他在一起。可是你一直